身穿黑色洋装妇人路过章鱼烧店，看着四下无人，直接顺手拿走盒装袋。事发在新北市汐止，18号上午10点多，妇人以为旁边没人，却没注意到头上监视器全都录。老板下午开店时，发现原先的两盒红壳蛋有短缺，po文找人。这位女士，你早上偷了我的蛋，请赶快归还。已经有人指认你是谁了，并给一天的时间归还鸡蛋。以前他们这样放不会那样子，都常常放那边呢、啊。我们都看得到啊，那个蛋呢、啊？啊，因为都会知道是商家订的吧？这个个人道德行为，这个买也没有多少钱，为什么要拿？放在人家的人口。门口就是不是我们的，不要去拿。尽管店门口有监视器明显在拍，但这位顺手拿蛋的妇人却拿得自然，整个过程一点伪装也没有。来到事发的章鱼烧店，当时呢，整篮蛋就直接放在店门口。而在被偷走一整盒之后呢，目前蛋已经被收走了，而蛋篮是豆卡，另外鸡蛋放在门外的还有高雄这一家。高雄男子一家早餐店老板习惯将鸡蛋放在店外，因为怕蛋臭掉影响店内，每次都拿一些进去料理，没想到上周六直接被偷上百颗。照常理来说，我们会认知的小偷就是偷几颗几颗这样子，但这次是一次一半不见，一半不见的话，我就觉得你要拿的话也不可能拿那么多吧。对，你要怎么吃？虽然说蛋价跟最贵时已经有微降，但也回不去缺蛋前价格。目前台北批发价一斤55元，散装蛋一斤60块，实力装的核蛋也不用70元。民众也说，实在不需要为了贪这种小便宜顺手签蛋，闹上警局也是难看。 TVBS 谢文祥、林一邦、林立、新北、高雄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